一夜之间，我从顶流明星沦为娱乐圈世纪渣男。我躺。现在解决办法只有一个，和他确认恋情。那一晚到底发生了什么？我完全记不清。林十三，我送你的礼物行吗？影帝林十三人设崩塌，被曝疑似潜规则女艺人。 你看平时他一副道貌岸然的样子，不意外，他就是这种人，丢脸了吧？床罩被罩，如果我是他，清醒点吧，你们的男神就是个龌龊的海王。怎么可能？我明明每天都在拍他。我们已经调取了同时间出入酒店的监控录像。你是不是有个疯狂的女粉丝叫格格？你什么意思？他一直在跟踪偷拍你。 我怀疑是他陷害了你和安然。你和安然去参加恋综吧。无论如何，要处理好这次塌房事件。7天7夜，好的很。这个时候还在利用我，这是公司的决定。好啊，我有一个要求，你以我的名义给这个女粉丝发一封邀请函，林十三邀请她谈一场难忘的恋情。 床罩泄露，一夜之间，所有人都在唾弃我。林十三，渣男啊，这是。林心思底下不都是这样吗？还有没有干净的明星了？想要踩我上位的顾安然，还是那个天天偷拍我的战绩，我一定会查出是谁在陷害。一定。趁情形还没有闹大，你赶紧去参加综艺。可是你并没有按照我说的去邀约那个女粉丝，她没有资格跟你上节目。 是没有，还是你知道些什么？哎，哥哥上热搜了，哎，又有好多营业照。快看看哥哥最近的行程表，这是什么？影帝林十三疑似塌房，深夜潜规则新人，什么？哥哥竟然被网爆了，怎么可能？哥哥不是这样的人，我得赶紧组织粉丝团为哥哥证明，哪怕他不行了。什么叫我不行了？凭什么停了我的通告？只是暂时停了。 这件事情是顾安然惹出来的，让他去澄清。你俩是同公司的艺人，说出来谁会信？除非你们变成真情人。薇姐，你是知道我的底线的。既然公司只想利用我，那我们就按照自己的方式来。男人真是糟糕，活该你，不知道把俺们怎么教坏的。 为什么要毁了我最爱的事业？宝子们，什么时代了？照片可以 P， 视频可以 剪， 都是假的，反转瓜还少吗？说的跟你们在现场一样。我倒是，确实是在那个酒店。糟糕了，哥哥有麻烦。网传林十三的不良行为，经纪公司严正声明。谁让你们发严正声明的？你们这么做无非就是想逼我。事态已经控制不住了，十三。 你去参加综艺吧，我已经让人给那个女粉丝发了邀请函。能不能翻身，就看你这次的表现了。我能为哥哥做点什么呢？那天晚上我也在酒店里啊，有办法了，开场直播，为他勇敢发声呗。家人们，加入不爱林十三等于不要命粉丝群，只要大家支持林十三，我就给大家跳一段搓澡舞，怎么样？哎，电话。 林十三要跟我住在一起7天7夜，骗子吧？你们是官方电话。救命啊！我要和哥哥一起上恋爱综艺了，这是在做梦吗？和追了6年的偶像谈恋爱是一种什么样的感觉？好期待呀！跟偶像谈恋爱是什么感觉？追星追了6年，我从未想过当初遥不可及的心，现在落到了我的掌心。这一切。 还要从一个月前说起。欢迎来到7天7夜节目组。素人妹妹追星痴狂，超级富二代，素艺十足，当红小花处处留情，顶流影帝综艺首秀，共度7天7夜。你好呀，顾安然，新晋小花，传说中的恶毒女，小粉丝。 千万不要妄想不属于你的东西。
天哪，哥哥真的来了！林十三，你必须是我。我一定会好好照顾大家的，尤其是你。我不是在做梦吧？太帅了，赶紧多拍几张。你懂不懂规矩？谁让你偷拍十三哥哥的？给我，不要试探我的底线。我警告你，不要离开我的视线。什么？我一直在幻想贴近你的温度与心跳，身体与你一起在热烈中燃烧。才一会儿不见就想哥哥了，多拍点照片留着慢慢看。哎，是他？完蛋了！你就是格格，这么喜欢偷拍别人啊？赶紧开溜！哎，救命啊！哥哥离我好近！跟我说说这相机里面都拍了些什么？我当然都是你啊！我是不会放过偷拍我的人的。既然你这么喜欢偷拍，那我就让你拍个够。哥哥，我真的就只拍你一个人。这个小粉丝怎么开始碍眼了？啊，约会邀请？让我看看你平时都拍了些什么。这可不能让你看到，我得先把相机拿回来。他竟然，他想诱惑我。最后一次警告你，不要离我太近，否则会发生什么我可不知道。那就让它发生好了。爱着你，这一片玫瑰送你，哦对不起，玫瑰它让你过敏，因为爱你，送一片证据给你，你怎能辜负我的好意。我爱着你。你们真的以为男生识别不出来？女生主动的难道有错吗？站姐幻想一下不过分吧。他又爬上了我的床。十三哥哥，不一起喝一杯吗？你怎么会在我的房间？以前因为一些误会导致关系变得很尴尬，我们可是受害者，借着这次录节目可以好好聊。你深夜闯进我的房间，又想故技重施，明天不知道又有什么花边新闻。看来我们中间真的有不少误会，只是缺一个单独聊聊的机会。那天我吃了大量的安眠药，后面发生了什么？我觉得我可以换一种方式告诉你。我的床你爬上去就下不来。哦，今晚我拿定你。可笑，不想碰你哪怕一根手指。出去。居然还拒绝我。明天你就会在新闻里彻底烂掉。薇姐，把那个叫格格的所有资料都发我一份。他是我追了六年的人。不要离我太近。是我的月亮。这个粉丝他是疯了吗？哥哥，告诉我，你和顾安然不是同伙。我抢了他的男人。我不准他受伤。十三哥哥，我来晚了，把那个叫格格的所有资料传我一份。他的资料传到你手机上了，还有他那天出现在酒店的视频。那个站姐确实蹲在你酒店偷拍。十三哥哥到底在哪个房间啊？啊，那是谁？你好自为之，离那个粉丝远点。原来真的是你家。今晚你栽在我手里，谁最倒霉、啊？小贱人，没想到和我分到一间房。你要是跪着把地上的垃圾舔干净，我就考虑原谅你，怎么样？说话这么好听，上完厕所一定擦过嘴巴，居然还敢顶个嘴！你知道我是谁？不好意思，你好像没有那么有名。那你是没尝过挨打的滋味。明星都这么没素质吗？不行，十三哥哥，我不想打你，快滚！为什么要冲动？他是害你。哥哥，对不起。很疼吧？我没事。控制住自己，林十三。哥哥，你是不是不想再理我了？今晚我们一个房间，好吗？啊？他是我的，过来坐吧。哥哥，我可以坐你旁边吗？谁允许你张口闭口叫他哥哥的？这个位置是我的。
坐我身边来。哥哥拉了我的手。臭丫头，竟敢跟我抢男人。那什么，那我们先自我介绍吧。我叫刘天瑞，你呢？我叫普格，你叫我格格就好了。格格是公主的意思吗？公主，你是做什么工作的？我没有工作。那就是啃老族呗。你这样的女生在社会上可是很吃不开。就是哥哥。你喜欢什么样的男生？我没事，不用这么快回答。这是我的心意卡，今晚我们一个房间好吗？哎呦，你还挺受欢迎的。不过哥们儿，那是我的丁十三。在这个节目里我们公平竞争。十三哥哥，你可别忘了你来这个节目的目的。我来的目的就是他呀。那你同意了，我之后可以一直都跟在你身边吗？其实也不是不可以。那就是可以了。那就跟在我身边吧。刚对那男的笑得挺灿烂的。你吃醋了？以后不许对别的男人笑。让我给大家做午餐。你在干嘛？做饭。怎么这么不小心？我看看，这么害怕，是不是做了什么对不起我的事啊？救命，感觉要被哥哥吃掉了。哥哥，你可一定要把持住自己。哟，架子真够大的呀，做个饭还要人陪着。吃错的都是什么呀？我觉得挺好啊。我的公主不需要那么辛苦啊，我请大家出去吃吧。好啊。不去。不去。难道他不喜欢赖粉丝？这丫头就不认识十三哥。小粉丝，你以为你是谁啊？没关系的，我可以包场，没问题的。我也是担心十三哥哥饿着我。你要真担心就不要给我招呼了。对不起，是我太笨了。这家伙在做什么？你手怎么了？没事。没关系，女孩子就是需要被宠的，下次我做给你吃。谢谢你，天瑞。跟我过来。哥哥，这是怎么了？刚对那男的笑得挺灿烂的，只是怎么现在对我就这副表情？你吃醋了？今天那句招呼也不是对你说的。我知道。以后不许对别的男人笑。难道真的你说？哥哥，我可不可以理解为你有点喜欢上我了？输一次，错一次。我愿赌服输。顶流男星变成东亚族王，一场刺激有趣的游戏开始。每天都能离他这么近。节目录完之前你还有机会解释，如果真的是。哥哥怎么一直在看我？这女人怎么穿这么少，是在勾引谁吗？穿上。他好像在关心我。哎，是哥哥的味道，好幸福啊。你是土象星座吗？这小子当着我的面敲墙角啊。我的星座很好猜吗？第一眼见你就觉得你挺可爱。这丫头还真上套了。无聊。该死，你们一个两个都围着她。那我们来玩个游戏吧，猜星座，猜错的人要脱一件衣服。又给我挖坑。哦，不会一次就猜对了吧？十三哥哥，如果让我猜猜你的话。哎，你来猜猜。这个小粉丝必须得除掉。我那个。怎么？不愿意？我很早就知道你是金牛座的。我怎么会莫名有点开心？那脱了。十三哥哥，你来猜猜天瑞是什么星座吧。我的星座呢可不好猜。嗯。你要是再猜不对可就要脱光咯。不行，我替他猜。好，那我们就玩个大的。你要是猜错了就把衣服全脱光。天瑞是狮子座。你是第一个猜中我星座的。嗯。他们俩在打情骂俏什么？好像狮子和处女挺配的。我是双鱼，
十三哥哥是金牛，我们也超级合适。那金牛和处女也挺合的呀。哼，终于轮到你吃醋了是吧？今晚和我一起睡吧。这女人知道自己在说什么，保护着你做什么？那就跟我回房间吧。哇，好浪漫啊！什么时候能和哥哥？嗯，这丫头故意的吧？啊！你要是再这样，我可保不准对你做什么。这小粉丝又在耍什么花样？我的魅力你看不见吗，林十三？有意思，她好可爱。你欠她钱吗？没有，哥哥就是这样的风格啊，高冷男神天花板，帅吧？到底什么时候开口啊？有点困了，我们去睡觉吧，熬夜对身体不好。十三哥哥，我们也去休息吧。不行，错过了就没机会了。等一下。怎么有事？那个请哥哥跟我一个房间吧。天哪，我这是在干什么？这女人知道自己在说什么。可是节目组安排的我们俩在一个房间。小粉丝，你能不能搞清楚状况？你现在正在塌房呢，只有我能挽救你的名声。难道他们才是注定的一对？你在威胁我？没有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要不我跟林十三一块睡。什么？你也要和我抢啊？哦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大哥，真的吗？我不是看你们这争来争去的。那就跟我回房间吧。你就这么喜欢他吗？和男朋友第一次过夜，你该怎么做？好紧张，事情是怎么发展到现在这一步的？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。想走啊？那可是要赔一大笔违约金的。没有。你之前不是挺大胆的吗？说要跟我一个房间，怎么现在怂了？情侣晚间任务，穿情侣睡衣互动，得到对方由衷的夸赞才能睡床，并有权利决定对方睡觉的地点。变得有意思了，我可真喜欢看他。哎，既然招惹了我，就别想逃。天啊，哥哥就躺在我身边。你很怕冷吗？不怕。嗯，坚持，一定要坚持。你想办法逃他的话。你觉得我这人怎么样？你可是我男神啊，挺好的。真的吗？真的。太容易了。好，枕头给你。哥哥，你们呀？一会儿睡地上。什么？现在我可以问你几个问题。嗯？你为什么总是针对哥哥呀？因为他是我情敌啊。站在十三哥哥身边的人只能是我。你是不是喜欢哥哥？对啊。你谈过几个男朋友啊？感觉挺多的呀。很好事儿，看我来问你问题了吧。好啊。你想不想得到哥哥？我只希望他幸福。你放心，我一定会把你的公主送到你身边的。只要你愿意跟我合作。我不愿意。你是不是对我隐瞒了什么？该死的好吧。还是你对我另有图谋？我今晚要和哥哥睡一张床了吗？小丫头够能忍的，我都要看看你能装到什么时候。还不睡？我不好意思，哥哥怎么有点凶？故意等我呢吧？我是在等你啊。让我们聊聊该聊的事吧。你是不是对我隐瞒了什么？就不能疼我了？还是你对我另有图谋？不行了，我的心要跳出来了。我这是怎么了？看见他就控制不住自己。就凭你喜欢林十三？你作为他的粉丝，没钱没名没样吗？是不是觉得无法容忍？你真的有勇气喜欢一个大众情人吗？我喜欢他。有多喜欢？
喜欢的不敢让父母知道，喜欢到高考的前一天，书里还是他的照片。喜欢到打雷的时候，只有听到他的歌才能睡着。喜欢到就算所有人觉得我是疯子，我不在乎。可真是个傻。亲我，哪怕他与别人这样，你也不怕。他不会。我们做朋友吧，来一次公平的竞争。可以做朋友，但我不会把哥哥让给你。他们俩什么时候关系这么好了？还是说一直在演戏？这个节目不过是一场游戏，何必那么当真呢？只是一场游戏吗？他果然只是在利用我。小傻瓜，你们都只是我的垫脚石罢了。他一天要亲我多少回啊，救命，心脏都飘出来了。好想把他捏死，他好可爱。节目组又来什么任务了？约会邀请，他又选了我约会。难道他真的会和粉丝谈恋爱吗？今天不是要带我去约会吗？要不要提醒哥哥一下？哥哥，我们今天去哪儿？怎么等不及了？完了，我会不会太主动啊？啊，哥哥要干什么？不会吧，你猜我要干什么？好喜欢看你害羞的呀。这就是你今天期待的吗？林十三，哼，又耍我。他上车怎么不知道系安全带？笨死了。他你要干嘛？救命，心脏快跳出来了。小笨蛋，你不是故意的吧？又是这招，我怎么老是想多。准备好了吗？要开始我们的约会了。哥哥，和他在一起你真的开心吗？这个小粉丝有什么好？你喜欢他？你不觉得他很像小兔子，很可爱吗？你们都什么眼光？放心吧，你的小兔子一定会回到你的身边的。我居然连他偷拍都不反感了，完蛋，谁说男生不会恋爱脑？哎呀，这么喜欢拍照？当然了，我可是把所有喜欢的事物都留在了相机里。给我看看。啊，糟糕。怎么会？全是我啊。因为我喜欢的只有你啊。还花钱追星。原来和明星谈恋爱是这种感觉。痴心妄想，他根本就不认识你。约会只能一对一吧。啊？嗯。他这是。要牵手吗？这算是和偶像公费谈恋爱吗？那你以后可不许换 CP 啊。当然了，打死我都不换。我带你去看一个东西，别睁眼啊。这可是我第一次给女孩准备惊喜，喜欢吗？天啊，他竟然给我准备惊喜，你是故意对我这么好的吗？对啊。为什么？真的很喜欢。喜欢了你十年，是你给了我力量。就知道花钱追星，下次再搞这种分数就别回家了。为什么我的家人一点也不理解我？他是我的精神支柱啊。这个会发光的你就在不远的将来。我是林十三，请你相信自己。如果你有什么事情瞒着我，就跟我说实话，我会原谅你。这个节目不过是一场游戏，何必那么认真呢？真想告诉你，别再骗了。哥哥，你一定要加油，我会一直支持你的。还是不肯说真话。我希望我们在这个节目里彼此陪伴，不要为了我哭，也不要爱上我。喜欢一个人，怎么能当做什么都没发生过呢？哥哥，我喜欢你，可谁能和一个从不说真话的人在一起呢？把手给我，我对你明明还有许多疑问，可还是对你动了心。睡着了，任务明天再做。跟你在一起，我感觉整个人都会放松下来。你到底有什么魔力？小脸蛋可真软。我这是睡着了，是哥哥一直陪着我。哥哥，我不会再做梦吧？把手给我。十指相扣。以后有什么事情，直接跟我说就好了，不用勉强自己。哥哥，对不起。为什么说对不起？都怪我睡觉，把好好的约会给搞砸了。即使你真的喜欢了我什么，我也不想再，也许才刚刚开始呢。希望有一天我们可以一起在这里看雪。你是忘了这次的目的吗？
你的那些小心思，骗得了别人，可骗不了我。薇姐，都怪那个半路杀出来的小妖精，整天缠着十三哥哥。薇姐姐，你捧红了我，我肯定少不了你的好处。你不要妄想取得林十三在公司的位置。如果你不能跟他组 CP， 公司会停掉你所有的资源。薇姐，你放心，我肯定给你一个满意的答案。老女人，以后谁更红还不一定呢。总有一天你跪下来求我。新晋小花顾安然被闺蜜横刀夺爱，录制节目惨遭林十三冷落。好戏还没开始呢，接下来就让我们拭目以待吧。再给我满30万的热搜，标题就写林十三与粉丝纠缠不清，塌房已成定局。原来林十三塌房都是你在背后搞。宝贝天天，我们结束吧。什么？小兔子知道我是谁？这什么呀？抽到同样数字的两个人，如果是异性，对视30秒；如果是同性，就要贴贴脸，大喊“宝贝贴贴”。哇，肯定不是我！这小子，不会吧？是我和林十三？不是去了。那个，我该做什么呀？哥们儿，你先，还是你？保卫天天，保卫天天，我们来玩个大的吧。这里面有4张卡片，只有一个人会抽到不一样的，他拥有执行任务的决定权。他又要玩大的，我倒要看看能玩出什么花来。什么？互换 CP？ 亲爱的，接下来就要看你的决定了。我会做出最好的决定。唉，还好是他。哥哥，谢谢你。让我有了恋爱的感觉，但是我们还是到此为止吧。什么？困了，我带你回去。他在做什么？安然，你不介意我跟你互换 CP 吧？当然不会，祝你幸福，小兔子。你把林十三毁了，你知不知道？你就是这么喜欢你的十三哥哥的。是我害了哥哥，他们还是会难过。哥哥，你为什么换 CP？ 别问我了，好吗？别哭了，我会一直在你身边。